就在4月13日，长城发布了魏派蓝山 DHT PHEV 车型，27.38万至30.88万的售价，遭到了很多人的吐槽，这注定是一款不会走量的车型。网友们纷纷表示，这个价格我为啥不加点钱买奥迪 A6 呢？是啊，我们口口声声支持的国产品牌，为何会将收割的镰刀伸向我们呢？正如大家所期待的那样，国产品牌真的崛起了，会为我们带来物美价廉的家用好车。但事与愿违，国产品牌都开始走高端路线，发展成为了我们高攀不起的样子。所以我一直提倡合资品牌不能退出中国市场，只有竞争才会有良性市场环境。好在传统合资大厂开始反攻了，前有用比亚迪技术的丰田 BZ3 卖的比国产车还便宜，后有通用奥特能纯电平台旗下的别克首款中大型纯电 SUV Electra E5， 售价仅为 20.89 万至 27.89 万，从定价以及它的定位来看，算是同级性价比之最，成为了20万至30万之间最强的纯电 SUV。 当看过这款车的豪华感、舒适性、智能化等硬实力之后，瞬间觉得合资大厂开启反攻真的是不给对手喘息的机会啊！那这款车具体表现如何呢？说之前还请各位点赞关注支持一下。我们接着往下看。首先 Electra E5 诞生于通用的奥特能平台，诞生于该平台下的还有凯迪拉克锐歌，可以说是完全按照豪车标准打造而来。特别是针对纯电动车的安全性提出了更高的要求，奥特能平台针对电池包进行了7重安全防护，还配备了 WBMS 可无线连接的电池管理系统和双热源热管理系统，从根源上杜绝了3电系统起火的安全风险，足以看出美系车对极致车身安全的追求都是自始至终的。一款以安全性为卖点的车型，在其他方面的产品力自然不会差，尤其是在舒适性方面 ，Electra E5 拥有4892、1905、1684毫米的尺寸长宽高，同级最大2954毫米越级轴距，从而换来了大5座奢华宽敞空间，前后均为520毫米座宽人机工学座椅，具有双硬度发泡技术，悬浮式头枕还带2侧耳片，保证了每一处身体部位的完美贴附感。前排还是双层夹胶隔音玻璃，换来了进入深海般安静氛围，同时还提供了14颗 BOSS 音响以及121侧音乐律动氛围灯，打造出了同级首屈一指的越级品质空间，让同级对手黯然失色。在前排还能看到通用全新一代 VCS 智能座舱，同级唯一30寸弧面 6K 超清屏，无论是感官质感还是操作质感都显得非常高级，得益于双生态车机系统和8155芯片加持，智能语音交互、毫秒级响应，可见即可说，还可实现连续语音指令和免唤醒语音指令，足以带来远超智能手机的丝滑交互质感。此外，新车还搭载了全新一代 Super Cruise 超级辅助驾驶系统，硬件上支持厘米级高精地图、6颗毫米波雷达以及极光守护方向盘，可实现指令变道、自动变道功能。而在北美已经实现了可脱手驾驶，从而极大地缓解了用户驾驶疲劳感。动力部分，别克 E5 提供了前驱单电机和四驱双电机2种动力形式，单电机版还有高低功率之分，最大功率分别为150千瓦、180千瓦，0-100加速最快仅 7.6 秒，而四驱版车型最大功率为279千瓦，0-100加速仅为 6.7 秒，拥有不错的加速性能。电池方面提供了68千瓦时和80千瓦时3元锂电池， CLTC 工况下续航分别可达545公里、620公里，四驱性能版也有603公里的续航能力，属于同级主流水准。总的来说，同样都是4月13日上市的车型，魏派蓝山 DHT 和别克 Electra E5 就形成了极大的反差，同时也反映了自主大厂与合资大厂两大势力的较量正式打响。但从价格、产品力来看，合资大厂的降维打击力度不可谓不明显，毕竟定位为中大型纯电 SUV 的别克 E5 售价仅为 20.89 万起，却能在智能化、安全性、舒适性方面展现出令人羡慕的优秀表现。在极大的差异化面前，相信消费者也会很容易做出选择。那么对于这款车，你有什么想说的呢？点赞关注，我们评论区见。